和这个坡度的话，先把这个螺丝，两边螺丝哦，哎，这边一个螺丝松掉，然后拧这个，左右拧，然后看这个。 看这个蝌蚪盘，调滚筒的话，滚筒这个高低的话，先把这个后面的这一个螺丝，哎，这一个螺丝先松掉，然后再拧这个螺丝，上下，啊，上下。 调上下和这个上下，磨长度的话，你需要长度的话，拧这个，才能拧这个。